这一次的里程9.5公里，可以骑到淡水，来回约80公里。其实整个盆地只要有河流的地方、河岸，它都有自行车道。准备好脚踏车，等一下要骑脚踏车到10公里以外的地方去牵我的车子回来。我的车子过年期间有一点小擦撞，去修理，然后顺便介绍一下基隆河岸的脚踏车道，还有民众的生活空间，其实规划得不错，各位拭目以待。这个水门是汛期防止淹水设计，台风来的时候都要关闭。这里就是基隆河自行车道的起点，我们平常都是讲0K。整个两岸自行车道都是这种路面，右前方这里是抽水站，防止发大水而建设。进入过桥自行车道，这个车道是不可以骑乘的，错误示范。设计得很好，坡度很平缓。是文湖线捷运，过桥是南港，另外一边是内湖。
在运动慢跑。这边左岸是南港经贸园区，右岸大约30年前是台北的垃圾山。后来停止垃圾山，目前规划成公园。这群野雁是来台湾的过冬，属于候鸟。去年我就有发现，候鸟到的河流或许代表水质还可以。右边是彩虹桥，翻过堤防就是著名的老河街夜市。这边游客比较多，经过这边要放慢速度。骑脚踏车逛花园，有机会到台北骑 U-bike 或小车，随时可以参观一下台北的自行车道。
很轻松就到的目的地，把小折收好放入行李箱，完成本次的任务。感谢大家收看。